我们是第74组，许登志、王直跟黄成威，然后今天要带来的是草东没有派对的大风吹。的风吹着谁？谁就倒霉。每个人都想当鬼，都一样的下艰苦。我还能叫你妈妈带你去买玩具啊，快快拿到学校学。交点朋友吧。哎呀呀，你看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啊？那东西我们早就不晒了。谁就倒霉，追那些站在原地不往前的人。大风吹着谁就倒霉啊。OK， 谢谢。